这其实我们刚刚来的时候一开始在测试有扫，那我们现在再重新扫一次。那其实我们操作的话很简单，因为如果以预设来讲，就是直接按个 scan， 然后它其实就开始扫。那这边可以，然后我之所以要放这个罩子的原因，是因为那个雷射其实直接打到眼睛是会有害的，所以而且通常我们会放一个就是黑色的这个罩子，会让它背景的比较单纯，这样眼睛不会有杂讯。那大家可以看到，像右手边，左手边这个就是我们两个影像的画面。那它现在这就是它侦测到的雷射。那我们红色雷射侦测到，我们这边会直接把它显示为绿点。那这样子，刚刚雷射这样摆完一次，就是扫完一面了。那我们总共是扫8面，从8个角度，然后最后再结合成一个完整的模型。好，这就是刚刚扫了一面的结果。那刚刚扫完之后，它这个转盘刚刚也在转。那现在是换下一面的扫描。那可以看到，现在雷射就是摆到那个模型的，已经摆到模型上面，所以就可以侦测到雷射。那就是2只眼睛可以得到2个画面的视差，然后就可以得到它们的那个远近3维的资讯。这就是，那它每扫完一面都会一开始它都会拍一张贴图，就是为了要取得之后的颜色。所以每一面的流程大概就是先拍照，为了得到贴图，然后雷射摆，得到3D 资讯，然后在底面那个转盘再旋转，然后这样子总共进行8次。那8次扫完会得到的原始资讯，然后最后会做一个封闭的结果，封闭的运算。然后就是封闭之后，你就通常都会直接就可以拿来列印。那现在它还在扫，那我就是秀一下之前扫的一些东西。那这是我们之前就是前面那几个模型，这也是在我们办公室扫的。那前面有2个，这3个模型是用这一台，这我们这台在测就是不一样扫描距离跟它扫描的范围。那这一台的话，我们之前在测试就是把它扫描的 scale 比较小，然后就可以扫一些比较小的模型，像这个。大家可以看到最下面这个头盔其实也是蛮小的，它在我的手上，这样。那像就是左手边这2个模型也是用这台扫的，就是比较小的模型。那还有公主，还有这个人像也都是就是用一般这个比较大范围一点。那给大家看一下，每一个模型，特别看一下。头顶有补过吗？还是头顶是满的？对，因为它这边的话其实是头顶没有办法直接看到，那我们最后扫完8面之后，它还是会用封闭演算法来把它封起来。那像底面这个也是扫不到一部分，那它也是会自动把它补起来。那如果一开始扫越完整，那当然补的部分越少，但是还是会有一些比较死角或是头顶啊、凹槽这种部分。那我们通常预设有时候还是会把它补起来。像耳朵这里，现在耳朵那里是破的还是补起来？说耳朵指的是？对，你现在滑鼠刚刚白白的这边吗？对，是那个是补起来，因为白白的就是它贴图没有颜色，
它相机看不到，所以它没有办法贴图有颜色，所以拜拜也是浮起来的。那这个当初扫的角度大概是这个角度，所以如果再低一点的地方，大概就会看不到，所以这边就是会有一些就是演算法浮起来的地方。那我再看一下，大家其实我现在是显示一面显示，那可以一点显示。那我们这边总共 median 的 resolution 大概是20万点来显示这个模式。那大家可以看到点还是很密，我把点拉近一点，大家可以看到这是用点显示的，就可以看到比较密的一些这个点。那这是网格显示。然后拉近，这是网格显示，那可以看到一些它的一些110啊，这些都就是可以看到是还是立体的。还有这个，或者是像这个头顶也是没有扫到的地方，也是被演算法自动补起来。那大家可能比较好奇的就是它这个斗篷里面，就它这边斗篷里面其实是镂空的，那可能有点远，它其实是镂空的。那它其实还是有扫到一些地方。那白色的话就是部分是补起来的。那这两个大概就是我们一些比较直接放大看的一些结果。有点调太亮。像这边就是刚奇珍 demo 的，就是说我们可以去调它那个 render 成像的一些光影的一些参数。像是调它整体的亮度，那这是调一些可能是环境光。那调这个的话会调高的话，你就看到一些比较强的反光，像它身上就会有一些白点，那就是光源的强反射。通常这个会调比较低，会看得比较清楚。刚刚请问一下，你们扫完之后有谁用3D 表情印完再跟实体做比对吗？其实有比对过，但是我们的3D 表情其实不是精度也不是很高，所以其实印出来的效果也不太好，会比可能我们扫的精度还那个点数的密度会比算完，这是封闭之后演算法。封闭之后的样子，大家可以看一下，这是刚刚扫的。不好意思，我想请问一下，你有说要提高精度的话，如果要提高它的那个精密度的话，是那个什么，现在的时候，你们现在相机是用多少万像素的？我们现在是1280、720P 的两个嘛，两支，每个都是1280、720P。是因为那个 bus 的关系限制你的那个解析度吗？这边一开始还是那个硬体什么的一些解析度可能在调更高，就是它的频宽啊。当然，镜头在提高，可能镜头提高的方面，它高解析度的话，画质那个精度跟那个精度也会提高。那主要影响有几个部分，大概就是雷射的线宽，因为雷射越细，其实代表你的解析度越细。然后接下来就是镜头你们说的解析度，但镜头本身 sensor 的品质，因为有些相机可能高画质，但它其实那个不太可能，就是会变得有点像你感光度 ISO 调很高，会有一些油漆感，那可能不太好。那我目前是
就是效能跟成本来考量的话，目前是测试这个算是还可以接受的一个 solution 这样。那么如果说是那个它的那个表面材质，比如说是比如说半透明的那个果冻，它的光线会进入一点点，然后就扩散掉，那这样子不是就很难扫出来了？因为像是透明的跟镜子，那它如果它得到的反光如果不是它表面的反光的话，可能是透进去的光，或是反射的镜子里面反射的光，那的确是会造成它就是扫不起来这种结果。但是玻璃啊、淡珠、有镜面这种，的确是一种比较难克服的情况。充啊。我想问，那如果说是扫类似像是金属材质的话，那你没有扫过吗？金属，像透明啊或铁，像这个鱼脊型的话，可能要在比较暗的情况下会比较好，因为它这样反射，我们之前测的是会比较单纯一点。但有时候就是金属的话，就是你扫过去的话，有时候某些角度你就会，它那个金属会是强反射，会让它有些比较，跟某个角度它反射会有亮点，就很容易会有一些杂讯。那之所以要在黑箱里面，就可能是我现在金属可能有些灯光它反射很强，就会被当成可能会造成雷射误判，所以我们会少一些。看你可能不在意颜色的话，可能可以推荐就是在完全黑的情况下扫，会是一个提升的方法。或者如果你不介意破坏那个东西的话，表面再喷一层这个消光的透明漆，或者就是喷白油漆这样子。那是痱子粉啊，或者甚至我们有都可以去。甚至我们在网上有看过别人有就是专门 3D scan 的漆，它好像很便宜。那真的是。你们像刚刚耳朵那个照不到的时候，你们在后面那个 arm 是不是有机会会去做一些可以往上调或往下调的一些动作？就后面你们在加 camera 那个地方的机构设计，拉高拉低，对，就是拉高或是拉低的方式去涵盖到耳朵这些地方或头。的确是有考虑过，可能就是扫完一次，再换个角度扫一次，再把它合起来。那之前有考虑过比较直接就是升降，因为其实你同一个 camera 一个角度，你看低的跟看高的，其实两个角度跟对之后合图也只要一个垂直的那个位移，那是一个应该是蛮可以考虑的方法。之前的确有做这件事情，因为这需要搭配软体的。那如果虽然我们在场大家都是 maker， 其实可以去尝试这个。那因为我们这推出的时候是针对那个 desktop easy use， 所以对一般的 user 来讲，他可能只会one click， 然后就东西要扫出来。但对于 maker 来讲，可能他就可以在软体上面做一些设计搭配。那当然你说的这个因为我们出的是 DIY 的 kit， 所以你可以去调整这个 camera 的位置，再去重新做一次 calibration， 然后把两个拿到的 model 去重新透过第三方的软体，或是你自己写的程式，去把你的 model 组合起来。如果在你们里面有机会去改动你们的结构之后，用你们软体直接做，应该朝这个方式，因为 Maker 不一定会写程式，也就是他善用你的 DIY 之后，去把中间高跟低的这个位置，其实重新再扫一次，同样的 model 再重新再扫一次。对，但因为在目前的程式里面少了一个合成的部分，这个部分是我们目前软体没有的。老师都解释一下。其实这个都有，全部都有。只是我们当初在设计这个时候是真的是 CP 值的考量。我们希望每个人动了它之后信心都很好，不要像说我就算做到99%，那一趴的人可能会恨死我。就是失败的话，他可能开始在网络上或者很烂什么的。那其实就会影响那其他99%的那个
这个信心。这些其实很多软体层面是在 research 阶段是完全都没什么问题，全部都克服，我们完全可以100%保证没有问题，绝对做得到。但是那个会牵涉到 user interface 的问题，就说你如何设计一个很容易操作的界面，让使用者去达成这个功能。可是以我们学校当老师的立场来讲，其实这一块是我们长期比较忽略的，因为这个比较偏工程端的问题，就是你花时间，这个一定会达到。但是我们在看这个问题的时候，就看说，那到底这个需求或这个声浪到底有多强大，强大到我们非得做不可之类的。所以我们初步的考量是这样，因为这个是我大概很久以前就开始陆续弄，因为主要是我软体上面的开发跟那个Dr. Lin 这边的一些很多韧体、硬体，还有一些 cost 上面的资源就是包含说我们设法把它做到非常非常便宜。那可以去市面上适配同等规格的，其实我可以保证绝对是这个价格的好几倍，绝对是。那个复杂程度操作复杂程度也是这样的好几倍，所以这就是我们为什么当时要做这样的设计。甚至我都跟他们讲说，我们其实有一个初衷，就是说我们希望最后一片打散，甚至可以这些原件挂在花华商场，你愿意掏钱去买，就像现在的巴黎DIY Kit 一样，你可以买来，你可以学习一些东西，那你也可以在其中获得一些帮助，然后得到还相对来说还不错的规格，因为毕竟不是在做工业产品，这不是要跟我常常讲说，我们开了一台破烂的国产车，不能跟法拉利在竞速嘛，对不对？如果说我们今天预算有到法拉利，那个当然我们会端出法拉利的产品。但是不是这样子，所以我们这里应该是说，在同样的这个资源底下的话，实际上它真的是我们尽可能最大的力量，把它push到最顶尖的水果那个结果，对不起，讲错，结果啊，对我大概补充这样子，谢谢。不知道还有什么其他问题，我可以帮忙回答。我说刚不用，我先请问一下，如果说啦，因为我们如果说现在的时候，如果我们的需求其实我们是打算做量测，然后其实就是可能一个类似像是铅笔的或者什么放在那边然后做量测，其实我并不打算去就是让它转个8面，然后就把它转成那我看是雷射其实是这样子转一下，其实镜头没转，是雷射转。那你是这样转一圈扫的话大概可以就是你扫8面是为了要有8面的精度，还是说其实每多扫1面的话，其实会比1面的精度来高？不会改变，精度不会改变。扫8面是为了让它的完整性提高，那个完整的程度提高。那当然你扫4面也可以只是说我经过很长时间的评估，我决定8面，就说其实在设这个时候有2难，就是说你到底要让使用者等5分钟还是等10分钟？可是就我自己的立场，我只要做的够自动的话，我认为消费者多等2分钟，他不会阿平，因为你已经是设定在不是 real time 的情况之下，所以我们如果说扫4面，其实只它一半时间就2分钟。可是如果说我们扫完，可能就是大概5分钟甚至到8分钟。那实际上这个代价并没有提高很多，但是这个所产生的 performance 就提高很多，完整度就甚至说它拼图所发生的错误，我相信是非常低的。对。那至于你刚刚提到说特定用途的扫描的话，那个是要客制的，那本身是我的专长。我刚刚没有说，我过去是在那个公务员服务公务员是我就是做公务员里面的3D 扫描那个 team 的算是一个 mentor， 然后毕业就是国防役服务在里面，感觉这样在赎罪，就是国防役，就是替代役反正那个是当兵在那边当了4年国防役，然后4年多，然后离开，刚好学校有职缺，我就应征上，所以我在学校就工作了。我其实是把公务员遇到的所有问题，在学校里面尽量把它全部打通解决。然后甚至说软硬体我们全部都从头到尾都全部掌握，所以这是我当时到学校的初衷然后我在学校大概第2年、第3年就已经是那个联火然后我们就擦出了这个火花然后完成这样子一个我认为还蛮得意的产品甚至不瞒各位讲，我就是因为这样子的机缘，我很顺利就升了副教授，我是去真的，我是靠这个
这一套技能。那我在学校基本上一直做3D 相关的，但是学校跟业界基本上还是有一定的落差跟不同的目标，所以以我立场的话，我是一直在后端的这种所谓的底层的工位一直在增加。那至于应用面的这个的话，基本上是我是蛮依赖厂商的资源哦，不然我不可能，我要洗个板子在学校基本上不太可能。所以我第一代产品这边可能没有哦，第一代产品就是用 Arduino，那个马达真的就是在淘宝买的，就是那个 Hub 呢就是就 PC 购买，真的就是网络上订回来。然后呢，扣我会写，就找一些控制的扣。那当然，演算的扣数我们历经大概也将近，我做了可能将近10年了，8、9年做这个3D scan，所以我对这个所有环节的掌握，其实掌握度非常高哦。所以你要克制，你要特定用途。像刚刚有伙伴问到说，透明能不能扫？可以，我们有全世界唯一独一无二的技术可以扫透明的。但是后来我发现，我们那个就是最后做完就是申请专利。没了，因为那个东西端出来，你们一定会骂死哦，怎么这体积这么大？但是我们那个真的能扫，世界上你们大概没有看到人有没有更好的，我们是投到非常顶尖的刊物哦。那包含像这边没有例子哦，因为我很喜欢拿那个例子哦，就是专门打那种那个高阶扫描器的痛脚。我就说我拿一个铅笔盒，那种很多洞那种铅笔盒，这铅笔盒那笔筒哦，才你在书局买才10块。可是你要把它扫起来的代价，可能你要花几十万都不见得能把它完全建起来。可是我们有这样子的能力，可以把它建起来，就是市场面还没有到这个需求，只是说我们技术面基本上已经可以达得到。就是等说哪一天，我后来只是想说，我们那时候发展这种技术，说去适应，比如说不同材质哦，然后还有不同的形状，超复杂形状，我们实际上在学校一直设法要克服哦，就是也真的是按一键就没事了，就全部做完了。然后那一个技术的话，我后来只是想一想说，它大概最有价值的地方就是少钻石。如果说你哪一天要买钻石，我们有能力帮你量，就是我们能力帮你把钻石重建出来。可是你买一个比钻石还贵的机器，少不了钻石。OK， 我们那个就是一个，反正就是很简单的东西，就是这种元件，然后还有一些特定的配置。那基本上核心价值还是在软体，我们可以做到这样子，就是他们的一些补充。不然，那我就问另外一个问题，是因为工研院里面的时候，他们在做的3D 扫描器的那个并行，他是做3D 的手持即时扫描，对不对？对。那可是如果这样子的话，它的扫描处理速度是不是其实是比这个快？虽然那有可能是你们当初做的这样，但是我想问这两个差别在哪里？成本考量，完全是成本考量。我们可以做到。我比较喜欢做个比喻，就是说比如说我们今天我们10年前写的扣啊，你拿今天的电脑来 run， 绝对比10年前快很多。那3D 扫描这种东西，基本上就是你等着那个 CPU 那个解析度提高，我可以无痛的升级这个东西，就是不花任何代价就可以让我的这个解析度提升，那个真的就是成本的问题。对，所以我们当时在设定这个时候，我们就跟我们的买家说，我们真的就是要让你把那个国民车开到跟法拉利一样舒服，但是可能也许开到那个速度也许会解体。我的比喻是这样子的，所以工研院那边的技术基本上也是可以一起的啦。我们一般来讲说，如果说它的扫描器是用这种所谓的 stereo， 或是说这种2个相机的这种三角形式的话，我想你今天即使100万的机器跟1万块的机器，它的物理原理还是一样 ，native 的原理还是一样，只是说它也许会增加了一些光学进出。我们以前在工研院为了让这个扫描器增加解析度增加可能半个 order， 就是增加2倍到5倍，我们花的代价还有光学片一镜片一加上去的代价，就是那一片就要2、3万块。那如果你出得起这笔钱，当然你可以加这笔钱去增加那个解析度，绝对做得到。但是它的原生的原理是一样的。对，我们这边其实简化掉非常多东西，然后还是可以尽量把品质达到这样一个水准。对，然后后处理其实处理的像花了蛮多功夫。就是说，如果我这边装2个你控的单眼相机的话，就可以做得很好。是的，但是那个成本会很可怕。是，但是因为这个就是台湾的厂商的一些问题，因为 CCD 的厂商应该最大就是 Sony 嘛。
但是你不可能，如果说你想做这件事情，我想说你会想做。如果说这笔生意觉得是很好的话，所以我们大概不正面冲突，或者不正面对抗，除非我们的规模跟那个财力，或是我们的某一些组织能力，或是我们的那个团队的属性足以料到它，那我们就会出手，应该是这样子。对，所以你说你控，其实我们一直在做研究。你控 Canon， 甚至 Canon 你可以买它的相机的 SDK 来控制，可是问题它在法律端可以牵制住你，譬如说它不授权你在台湾使用它的 SDK 来控制手 Canon 相机，那为什么？问题就是你没有办法掌握这个生产端的细心度的这个流程嘛，那你得受制于这个。所以我们基本上不太依赖说一定要 depend on 我一定被收你，或是一定被 Canon 或者控掐住脖子。就是一定可以找到替代的方式，找得到一个可以生存的方式。就是说，用这种低阶的这个照相机，可能自由会更多。对，就是就像那个蒙建一样，没有什么可以输的。请问一下，这些软体是开源吗？软体是应该算是学校的 IP， 因为我是收录于台湾科技大学，所以那我们跟公司这边基本上也是就是一个完全的授权，就是给一个出去，所以我在软体的配置上有保留可以重新开发的空间，所以他们在后端的客制基本上是可以做的，完全可以，你要放大缩小，你要转10圈哦，然后你要转几度，这个都可以全部重新制。你要多加一个也可以，都做得到。但是我基本上是把很底层这种功夫跟所谓上层的包装，二次开发的包装功夫，基本上分工分得比较清楚。底层那个就是我来负责哦，就是软体的稳定性、软体的 performance， 那个应该是由我们像在学校比较。应该说闲的时间比较多，因为工作都是忙着赚钱，学校就是真的很穷，所以就时间很多，然后就一直努力练功这样子。所以我是很开的。是说，就是假如我买的是套件，然后我的意思说，那就是它上面的软体是我可以然后我可以，比如说去改里面的口，然后看看排出来的效果怎么样。目前应该还没有完全开放到这个程度，应该还没有。这个基本上的话，就是我们开发的那个控制板的话，就是这一个，就是这个这么小的控制板，那它就是用来排线。那在后面的话，我们是用那个预创的那个晶片，预创。然后它在插进去那个 PC 的时候，它看到的就是一个那个Universal 那个有一个 Video Device UVC 嘛。然后你假设你有自己的那个三角量测定位法的演算法，你是可以直接 access 到这个的那个对上来上的影像，然后我们也当然也提供那个控制马达的这个 API， 你可以控制马达这个雷射你要转多少度，然后这个转码你要转多少度，我们都有提供这个 API。假如你想要开发比李教授还先进的那个扫描程式的话是可以的，但是不提供这部分。对，我们就是提供那个 API， 它基本上就是一个 USB camera。可是这个我问一下，这个 USB camera 的话，它是插上去之后是读到2只 camera 的影像，是不是？对，它就是读到。那另外的时候，它这边的时候，那个晶片它是已经有处理过2只像的机类，像是拿到景深还是什么特别东西？没有，我们是做同步，就是因为你在做这个三角定位的时候，2个眼睛同时看到哪一个点，这个 timing 非常重要。所以这个那个晶片控制晶片的主要的工作，就是让2路进来的这个 sensor， 它的 data 是 perfect 的，那个 synchronize， 就是 line by line 都是同步的。但是这个东西它的那个扫描就是CMOS 的扫描是有时间的，就是上面的那个扫描线和下面的扫描线中间可能会差了0.00000不知道多少秒。没错，那这个您的问题问得非常好，所以你讲了，刚才注意看 demo 的时候，我们把那个 CMOS sensor 转了90度，就不会有这个问题。
同时因为那个我们在扫描的 object 大部分都是这种 vertical 比较高嘛，所以我们同时克服了这个使用上面的这个经验，看它那个切片上面会有那个所谓 rolling shutter 的这个对，这个它的disadvantage 应该是这样，所以我们就把那个 sensor 转了90度。对了，这边有3部，它的那个它的照相机和那个雷射是共平面的，但是那个铝几型的那个雷射是放在上面，是因为那个机构很挤，所以说它不能够放在一起。它就是单纯的是没错，就是这样。那他们这几个都是基本上他们不是。就我补充一下，就是我们当时在开发这个的时候，其实是真的是很幸运遇到 Dr. Lin 他们提供这个信号蓝值的 camera， 那时候是用比较贵的。那我们当时我第一代在开发这个产品的时候，开发这个演算法之后，我是想做一件事情，就是说应该是说客服在光圈遇到了很多问题，我就想说好，那我来想一个办法，让它我们就故意用一个很烂的马达，或者用很烂用手好了，用手来刷那个动雷射笔好了，那个手最没精度了，你看你抖动程度不一样。好，那我就是要专门试这个，你马达越烂，对我的方法越有利，那就抖来抖去好，没关系。只是你那个线的出现，那个扫描的线不会那么均匀，但是你基本上还是可以把整个山全部扫描出来。所以我们当时那个雷射你即使把那个马达拆掉拔起来，然后那个程式一样按上去，你用手上面会一样是有。我用雷射笔去这样子。一样会，就是我们当时的，其实我们的专利就是提这个。对，所以马达只是节省你这样子的专利，节省你这样的力气而已。所以这个线你也不用 care 它是不是转得顺，反正它只要画过去就好。所以它在哪里无所谓。但是如果说你要考虑材质的话，它最好有一个比较明亮明确的反射，可以被这两只看到，原则就这样子。你要在这边弄也可以，这是可以，现在都可以。所以这个其实也可以拆到什么都可以，所以那边才会造成那样子的现象。我原来以为那个共平面是为了要减轻它的运算的那个。不需要，不会影响运算的，一模一样。请问有没有机会用一颗 camera 做？一颗 camera 的有，但是我们是卖给那个金宝，就是 SYZ 有一个 DaVinci AIO 1.0，那个就是也是买我的，所以是配合。那个没有彩色，但是一个转盘加上，就是你应该在很多 Kickstarter 可以看到类似的模式。实际上金宝当时自己也有做，但是后来觉得工程师可能不太够力，他后来就用我们的code，那个就真的是用我们的code去做到那个，而且那个也有下一点功夫，就是我们真的就做到，我甚至跟他讲说，你不需要开生产线，你只要用我设计的校正版方式，然后校正端就丢给使用者做就好了。那你就设计一个按钮按下去，然后就可以校正。所以一个camera跟两个camera差异是在做出来的成品。以这个来讲，我们是非常方便做彩色贴图。那一个 camera 的话不是不行，那个时间会拉得更长，而且一个 camera 的缺点就是说你需要额外的动件。如果说你要让它的完整度跟这个一样的话，你需要额外的传动马达。那这个传动马达基本上对我来说是一个不利的设计，就是就是一个成本增加嘛。那对有些厂商来讲也许不是，但是我们在当时设计的时候不像这个元件动，那所以也没有办法做彩色。当时要做其实也可以，就是加钱嘛。我问一下，是不是意思是说，如果说我今天只用一颗 camera 的话，我的转盘动就要动得相对精准，让它实际上面也算是拍了第二张，也是对第二支 camera。实际上市面上有非常多类似的方法，有的是甚至一个 camera 加上一个 laser， 那个 laser 可以让你随便动，但是你的环境就必须要有一些可以识别的 marker， 然后来判断到这些东西。那个完全是我们比较不希望说东西到消费者端还要去架设一个很精致的摄影棚，就是尽量可以精简利落一点，所以不同的方法基本上做不到。我问一下，另外一种
比较常看到的是那种它会打那种就是隔网的那种，对，黑藤的黑白条纹黑对黑网条的光栅，一样的。这两种它，我们打个比方好了，这个雷射哦，你可以在夜市50块就买得到，但是你要打光栅哦，那个我觉得可能最起码要上千块了，我觉得，对吧？任何一个我觉得，你要打出你想要的纹路，那个要上千块。对。但我问一下哦，如果我愿意花上千块去买那个，那没有问题啊。那样的话，跟这个速度会加快，速度加快，解析度不会有明显提升。对，大概速度加快。对，速度会加快。就我讲，当1分钟和5分钟对我们来讲，我们宁可选择5分钟，那是成本瞬间低到0.5。